大家好，我是小伟，欢迎回到树上学院。今天我们来设计一个实用小工具——闹钟。首先呢，我们来看一下闹钟的制作流程。当我们点击绿旗的时候呢，程序开始。4号接口的4位数码管会显示当前的时间，那么同时我们可以通过1号接口和5号接口的按键开关来设定闹钟的时间。1号接口的开关每次被按下的时候呢，我们可以增加闹钟的1个小时。5号接口每次被按下呢，我们相应的增加5分钟。那么我们设定的闹钟时间呢，同时也会显示在另一个接在3号接口的4位数码管上。接着呢，程序会判断是否当前时间等于我们设定的闹铃的时间。如果相等的话呢，那么接在2号口的蜂鸣器就会发出警报声。那么下面我们就看一下硬件部分是怎么连接的。大家可以从这幅图中看到呢，在树莓派上1号口和5号口分别连接着2个触碰开关，3号口和4号口上呢分别连接着2个4位数码管。那2号口呢连接的则是蜂鸣器。也就是说，这节课中我们将会用到2个触碰开关、2个4位数码管和1个蜂鸣器。硬件部分连接完毕了，那我们就开始编写程序吧。那程序的一开始呢，我们就需要新建2个变量来记录我们的闹铃时间。那它们分别命名为分钟和小时。然后在绿旗被点击后，将我们新建的2个变量的值呢都归零。同时我们接在3号口上的显示闹钟时间的4位数码管也要归零。然后呢，我们就要设置接在4号端口上的4位数码管，让它来显示当前的时间。那么当前的时间设置，我们可以通过侦测这个程序块列表当中的当前这个程序块。我们在下拉选项中可以看到有很多当前的选项，这里我们选择小时，然后再将它复制选择到分钟，这样我们就可以让4位数码管显示当前的时间。那设置闹铃的时间显示呢，我们可以将变量拖入到4位数码管显示的这个程序块当中，让它来显示我们设定闹铃的时间。那怎样用触碰开关来设定我们的闹铃呢？我们可以用到如果程序块，用它来形成一个判断的程序。当触碰开关1被按下时，我们将变量小时增加1。当变量小时的值大于24时呢，我们可以将它归零，并且设定好触碰开关1松开前都等待。那这样呢，我们整个闹铃设定小时的这个程序就已经编写好了。用触碰开关来设定闹钟的分钟呢，那我们就可以将之前的程序块都复制下来，然后再将开关的端口号将变量都相应的更改为分钟。那这里要注意的是，我们设定当分钟的值大于60时将它归零，而且每当触碰开关被按下，我们就相应的增加5而不是1。最后我们再来编写判断当前时间是否等于我们设定的闹铃的时间的一个程序。同样，这里我们用到了如果作为判断的程序，然后再设定好我们的条件。当变量小时的值等于当前小时，当变量分钟的值等于当前分钟，那然后再用到运算中，且这个程序块将它们连接在一起，最后放到如果的这个条件当中。如果满足以上条件，那么我们接在2号口的蜂鸣器就可以报警。最后呢，我们再将所有编写好的程序拼接在一起，然后再插入一个重复执行的程序块。那这样我们整个程序就已经完成了。让我们点击绿旗查看效果。那现在大家可以看到，接在4号口的4位数码管显示的是当前的时间。
接在3号口的4位数码管呢，显示的是我们设定闹铃的时间。当我们按下5号口的触碰开关，闹钟的时间会增加5分钟。当我们按下1号口的触碰开关呢，闹钟的时间会增加1个小时。那么我们设定的闹铃如果和当前时间相等的话呢，我们的蜂鸣器就会报警。那今天我们用到的知识点有：使用4位数码管和侦测模块中的当前程序块来显示当前的时间；使用变量和触碰开关来设定闹钟的时间；然后应用当前程序块和变量侦测是否达到闹铃的时间。那么今天这节课到这里就结束了。好了，今天的案例教学就到此结束，下节课我们将继续展示创意案例，敬请期待，再见。